江医师，我今天5点就醒了，我被自己硬醒了，很久没有被自己硬到醒了。那我可以再加强一下吗？可以用按摩枪自己打吗？运动完哒哒哒哒哒，筋膜枪。对，筋膜枪。因为你在按摩大腿的时候，那种酥麻放松的感觉，你就会忍不住想要往中间越靠越近，越靠越近。我说那我来震一下，看一下会不会有什么样的不一样。其实还是比较不建议。为什么是要做低能量震波，而不是说高能量震波，越高越好？因为它基本上其实是要刺激血管去扩张，让它启动生长的机转。太高的能量怕会伤害到海绵体的本身，比较不建议用按摩枪。那个力量会比我们的震波的力量会强很多。有一些患者会说，为什么我忽硬忽软？比如说，星期1、2、3就不那么硬，星期6日又变得很硬，跟睡眠也有关。因为海绵体有营养的话，硬度会提高。因为1、2、3要上班，6日可以赖床，睡到饱之后再晨勃它其实是跟我们的想法没有太大关系，它是一种身体自然的修复。你看他睡觉的时候会有间歇性的勃起，可能一个晚上一次硬个半小时，硬个5次，它会硬1个小时到2个小时。这个时候就是阴茎在休息，得到营养的时候。常睡不好或打鼾的病人，会不会他的性功能也比较不好？会啊，就是有呼吸中止症，其实也会影响。可能1个礼拜晨勃个2、3次，算是相对的健康。是，但是假如连续2到4周都没有晨勃的话，就会建议要去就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诗伟，欢迎收看诗伟爱健康的节目。在今天节目当中呢，我们邀请到大家都很喜欢的泌尿科名医来欢迎的是江怡宁医师，欢迎林医师。诗伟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泌尿科医师江怡宁。不管你是在脸书跟 YouTube 都可以搜寻得到江怡宁医师哦。宁医师呢，除有自己个人的脸书的粉丝专页叫做男人学之外，最近也开张了 YouTube 频道了，叫宁医师诊疗室。对欢迎大家呢可以按赞、订阅、分享以及开启小铃铛。我好久没讲这句了，很不顺。当然，两性密码频道也请大家多多的支持咯，赶快订阅起来，加入我们。那每个礼拜1、3、5的晚上10点钟都有精彩的影片。今天呢，要先请宁医师来跟我们分享一个跟按摩枪有关的案例了。对，就是最近有一次在打野马波的时候，可能打到第4次吧，患者就跟我说，他说，江医师，我今天5点就醒了。然后我听到，我想说5点就醒是夜尿吗？晚上才尿？他说不是，他说我被自己硬醒了。真假的？对，他就很开心嘛。他说，打了这个野马波，打了3次以后，就觉得自己的晨勃、夜勃变得比较明显。然后他说很久没有被自己硬到醒了。然后他就说，那我可以再加强一下吗？可以用按摩枪自己打吗？但是哪里来的按摩枪？好恐怖哦！按摩枪就是那种运动完哒哒哒哒哒，筋膜枪。对，筋膜枪。什么肌肉太过紧绷，跑步完太紧绷的时候，可以这样噔噔噔噔噔按摩的。对。合理呀，可以吗？其实还是比较不建议，因为像我们做的这种低能量震波，或者是说野马波，它原理上都是一种声波，就是很像那个半导体的晶圆呢，他们也是会用超音波去洗。那它其实是在……哇塞，我不知道这件事情它是用超音波去洗啊？对，它会用超音波去洗。那它有一个声波的能量打进去以后，它会产生一些微小的空泡。然后用这个空泡，比如说以晶圆就是去清洗。那以人类的话，以海绵体，我们就是利用它这个空泡撑一下血管，就让血管可以从内而外的被撑开一下。那这个血管就会感觉到说，好像这里的血流很多，是，那我的容量不够，它会再长出一些新生的血管，然后会启动血管扩张的机制。所以它其实原理并不是说把它撞一撞就好，它的原理应该是说它是要从内而外的去产生一个很像小小的爆炸，在这个微血管里面。所以如果从外面去打，用那个按摩枪这样哒哒哒哒一直打，其实可能反而没有好的效果，有可能会受伤了。因为如果那能量太强的话，它就还是会有可能会淤青啊，或是会有一些小小的挫伤。那对海绵体来说，如果太多受伤的话，它会纤维化，反而会有一些
比较不好的效果。天哪，我记得你说过纤维化，如果那个海绵体硬掉了，纤维化了，因为那个可能受伤，反复的受伤，反复的受伤就变硬了，就像结痂那样子嘛。对对对，就像结痂那样子，那它其实就会比较张不开，因为会希望。我记得你说勃起的时候会歪掉。对，就是因为有一个病叫做佩洛尼尔氏症，就是有些人他的海绵体可能是因为他撞击比较厉害，就在性行为中这种摩擦力啊、撞击力相对比较高的时候，其实它的白膜也会有一点受伤，那就会造成说这个白膜变得比较硬，它在愈合的时候纤维化就变得比较硬，是，那这个硬块其实就会让勃起的时候这里凹下去，像有的人会凹向一边嘛，或者是说有的人他是会很像一个马蹄这样，他就会整个是掐住的，就是以按摩被掐住脖子无法伸展的感觉。对对对，所以还是要小心，就是还是要选取适当的能量。所以为什么是要做低能量震波，而不是说高能量震波，越高越好？因为它基本上其实是要刺激这个血管去扩张。然后让它启动这个生长的机转，所以其实太高的能量怕会伤害到海绵体的本身，反而也比较不建议，因为其实用按摩枪那个力量会比我们的震波的力量，你光是感觉就可以感觉到说它是会强很多的，大很多的。对，然后它的原理也不是说从内而外，它是从外而内，就不是那么恰当。OK， 好，所以男生千万不要自己那个跑完步之后。按摩一下那个大腿，对，然后顺便按摩，就是顺便按摩底底。我知道那种感觉，因为你在按摩大腿的时候，那种酥麻放松的感觉，你就会忍不住想要往中间越靠越近，越靠越近。想说那我来震一下，看一下会不会有什么样的不一样。对，但事实上是不 OK 的。如果真的想要的话，其实也不要了。就是如果真的想试试看，就是很轻的打2下就好。就是不要太用力的去。用这个方法试图把它打通，因为它其实就像刚刚说，它的能量是聚焦之后，它从内而外扩张，并不是从外面去给它的。两个的原理是完全不同的，对，是完全不一样的，完全不一样的哦，不是说一招走天下，完全不是这样子。哎，那要请教一下你李医师啊，因为我看你的资料当中写的好可爱哦，我不知道台积电的那个晶圆，你刚刚讲的是那种半导体的晶圆吗？对，半导体的晶圆，它有时候会清洗嘛，它也是会用那种超音波的震动去清洗。但是你在资料里面写说它是减法，但是震波是加法。对，因为我们人跟晶圆是不一样的，就是以这种晶圆的清洗，它其实主要的目的是在除垢，就是把它的表面的污垢利用这种空泡化的小爆炸，去除掉。但是以人体来说，我们其实要的不是那个破坏，我们主要希望的是说，这个血管它感觉到这个小小的扩张以后，它能够自己再生长，还有自己活化，就变得比较相对年轻一点。所以它取的能量跟原理都是。应该说原理相同，但是能量跟它后面的结果是不太对，是不一样的。哦，好，那请问一下医师了，这位男病患清晨5点就被陈伯叫醒，请问男生1个月或1个礼拜应该要晨勃几次才算正常呢？通常会觉得可能1个礼拜晨勃个2、3次，算是相对的健康。但有时候有很多因素会影响，比如说睡不好啊，或是压力大，都有可能会让晨勃的次数减少。是，但是假如连续2到4周都没有晨勃的话，就会建议要去就诊。1个月？对，1个月。如果1个月都没有晨勃，或是有的人是。回头一想，发现好几年都没有晨勃，这个时候这到底有多忙啊？就是有时候没有用到，刚好没有谈恋爱，可能就不会想到这方面。但是晨勃它其实是跟我们的想法没有太大关系，它是一种身体自然的修复。因为睡觉的时候会有。就是浅眠期会有2个期，对，然后再来进入深眠期。那深眠期之后就会有一个快速动眼期，就是我们会做梦啊，那可能身体比较放松，副交感神经变得比较旺盛，交感比较弱，就是说没有那么紧张，身体放松。那这个时候海绵体的血管就会张开来，就会有很多血流进来，那把它的一些代谢的废物带走，然后把营养带进来。
所以男生们，你晚上不要熬夜，你熬夜的话，你就没有时间让血管去修复你的海绵体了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因为其实统计上，如果说就是在这个海绵体上套一个小圈圈，然后可以侦测到它压力的话，会观察到说一个晚上其实正常的男性会有3到5次的晨勃，或是大家回家可以看自己家里的小男生，你看他睡觉的时候，其实很多时候他是会有间歇性的勃起，然后这个时间加起来，可能一个晚上一次硬个半小时，硬个5次，他会硬1个小时到2个小时，那这个时候就是阴茎在休息，得到营养的时候，很重要，很重要，就是睡不好也会有影响，因为有一些患者会说，为什么我就是性功能下降了，忽硬忽软？比如说，星期1、2、3就不那么硬，星期6日又变得很硬，跟睡眠也有关，因为海绵体有营养的话，它就会相对来说硬度会提高。因为1、2、3要上班，6日可以赖床，对对对，睡到饱之后再，所以那个能力会比较好。对对对。OK， 那快速再问一下，如果这样子说的话，那常常睡不好或打鼾的病人，会不会他的性功能也比较不好？会啊，就是有呼吸中止症，其实也会影响，因为呼吸中止症的症状就是可能会有像是打鼾，或者是说睡觉的时候呼一呼突然不呼，那这个时候身体的氧气浓度就会比较下降，那相对来说它的晨勃夜勃会减少，海绵体得到养分的时候也会比较少。OK， 好，所以那个男生们请要留意了，如果呢有这些状况呢，都要去找医生来做更进一步的咨询哦。我们在今天节目当中呢，也非常的感谢江奕宁医师，谢谢你，林医师，谢谢，拜拜。谢谢诗伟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播林家元。生活压力大，失眠、浅眠是现代人常见的烦恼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现在进一步推出晚安加强版，添加水染伽巴、色氨酸、茶氨酸、香蜂草4大天然草本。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保养，身体轻松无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码有额外折扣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基础版、晚安加强版，新包装改版，内容不变，抽取更方便，要吃就吃最好的。Hello， 我是诗伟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欢迎订阅两性密码频道。每周1、3、5的晚上10点钟都有精彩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以及开启小铃铛。